狗狗在车子的踏板上牵绳系着，想怎么趴怎么躺都可以。但如果是搭乘计程车，可就不一定了。饲主王小姐14号带着爱犬预约 Uber 毛孩优步服务，却还是被司机反问怎么会带狗狗上车。就跟我讲说，可是我们司机也可以选择，就是不要再送旅客。我们选下这个选项，其实就是预设司机他是愿意搭载宠物的。最后司机要求将狗狗放进推车里才愿意再送，但王小姐担心轮子滚动，爱犬会因为碰撞而受伤，全程都扶着推车。那掉毛可能会去影响到他下一个接单的客户的感受，我们多付了这笔费用，其实就包含了就是清洁的费用。王小姐不满，将情况反映给客服，对方回复已经告知负责团队，并会追踪驾驶的取消情况。对此截稿前 Uber 尚未回应。另外王小姐也提到，如果每一位司机对于宠物上车的规定都不同，应该先改善轿车系统。带着贵宾出门散步，这体型引人瞩目。饲主说，带爱犬搭乘毛孩优步也曾遇过一些状况。有一位司机大哥，他就说你可以铺一下垫子嘛，就是因为他比较大只，他不可能坐地上。还是在笼子里面吧，因为这样他就不会就是乱咬或者去伤害到车子之类的。看看 Uber 针对毛孩优步的规定，每趟只能载一只毛孩，如果宠物在车内大小便呕吐，饲主可能需要另外支付清洁费。另外针对猫狗，建议乘客使用牵绳、胸带或者手提笼。对饲主来说，希望宠物也能舒适搭车，但如何确认驾驶意愿与乘客间取得平衡，看来还有许多待沟通的空间。华新闻邱荣庆、张小媛台北采访报道。Hello， 我是雷亚，想要抢了先掌握最及时的新闻资讯吗？赶快订阅、按赞、开启小铃铛，锁定华视新闻 YouTube 频道。